四，子之五成，闻弦歌之声，夫子莞尔而笑，曰：“歌姬焉用牛刀？”子游对曰：“昔者言也闻诸夫子曰：‘君子学道则爱人，小人学道则易使也。’”子曰：“尔三子，眼之言是也，前言戏之耳。”九，子曰：“小子，何莫学夫诗？诗可以兴，可以观，可以群，可以怨。耳之是父，远之是君，多识于鸟兽草木之名。”十四，子曰：“道听而徒说，得之器也。”二十二，子曰：“饱食终日，无所用心，难以哉！不有博弈者乎？为之犹贤乎矣。”二十五，子曰：“唯女子与小人为难养也。近之则不逊，远之则怨。”